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磊哥，然后这把打排位，继续用虞姬。下午用虞姬还赢了一局，两个法师哎，又安琪拉又玩到军了。哎，来局有金啊，真麻烦了。打野的谁呀？你不是要玩核心？对呀、啊，五楼他还不是发了抢韩信，抢韩信。要死！还剩五秒。要射手还真是不好打，他们都比较硬啊，比较硬。韩信，你这是要反野的节奏吗？这怎么这么这韩信的造型怎么那么像女娲、啊？我操！我有点卡了，怎么办？我已经放 WiFi 了，不是，切换流量。卡的啥？一波乱斗。哟！这雅典娜一出来就死。就把对方压制了、啊、这个血不能浪费，他这一下子要为他飙回来了。你有点卡，等我回城的时候换流量，不是换流量。太卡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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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太卡了。咋了？这我玩怎么根本不支持 WiFi 是吧？特一用 WiFi 就卡的要命。啊，还是很卡哎。我去，我好像开的东西比较多。啊，抢了，抢了，抢了！让偷窥者牢记我的魅力。你还这么卡？
早就可以拆掉这破台，就刚才调网络调的，气死了。我的天，这么快就上大招啊，你疯了呀。等个被动走上去来一枪，我是不是需要去支援？我操！我一上来就卡卡卡卡。哎呀，气死了！网卡，网卡，卡！不要问我。这气死我了！关键时刻，技能释放不出来。我要知道卡我就不玩了，关键是玩了才知道卡呀。为所爱之人哭泣，只因从未离去。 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 Enemy unstoppable.这样打很麻烦了，要输了。这边就可以开团。压根跟不上他们节奏啊！我操！哎呀，我去！这家伙居然打我！悲剧，悲剧啊，悲剧啊！现在不太卡的时候，是吧？来，好好打，好好打。先打个红，我操，上面有点团，你说我要不要去支援一下？我操！
等了这一刻等了好久了。家伙太傻了吧，这么点血你还要烂，开玩笑啊，太他妈缺了。为所爱之人哭泣，从未离去。都是远距离，哇，我也快没蓝了啊。雅典娜还要复活很久啊，没事，先回去补点蓝了先。就在里面想回去怎么地。哎呀，加错了，应该加大招了。先离开。管他，乱扫一通，能扫死谁算谁倒霉。我操！吃点血，吃点血。哎呀，不错呀，我这个可以躲李白的大招哎。我那个擦，这个时候跳个进去给他大招吃了。现在开个二技能再跳。完了，刘邦要死了。这么夸张呢？啊，姥姥的，这是一个大招，直接跑了。
哇，又开始砍了、啊。他们就剩一个玩刀剑，干剑姬，哎呦！哇，一个被动，一发被动就把塔给拆了。没错，没错。暴君也撸了，哎，被动了，被动了。错哟，三杀哎，赢了四杀，我的 kill， 四杀团灭啊，六不六？哎呀，虞姬还真不错啊，跳跃运动。四杀三杀，没有 MVP， 没有超神，哎，可惜了。一个四杀把我的分数一下拉高了啊！